小狗子。蓝莓，今天蓝莓挺大的，吃不吃？抬头。哎呦，掉一个，又掉一个。你瞅它这毛太厚，你怎么不掉毛呢，姑娘？还有一个，啊，人这个天的小狗子都穿可薄可薄的小衣服了，你还是大厚狗毛子呢，嗯、啊，甜不甜今天的蓝莓？你这甜不甜？你这每次露一个，嘿嘿，嗯、啊。